成功孵出小鸡了，一黑一黄，超级可爱的啦！是朋友送的日本矮鸡生的蛋，我们捡起来孵看看，用这个虾皮买的孵蛋器，现在还有好几颗在孵。有受精的蛋会像这样，有没有看到里面有一颗东西在跳？这是小黄出来的第一天，过了几个小时，毛已经干很多了。刚出来像这样，根本是落汤鸡吧？第一天忘记放保温灯，然后它晚上一直叫。后来放保温灯之后，它就安静了。这个就是我们之前放在鹌鹑的笼子里面的灯，不会变成烤焦阿巴。然后小黑到了要破壳那天一直没破，所以我们用人工帮它破壳。现在用手指叫它们会过来。小黄才第5天，翅膀的羽毛已经长出来了。然后它们2只现在形影不离，把其中一只抓出来，另一只会叫不停。